想溜达去啊？今天溜不了你了，感冒了我。你拿这玩意儿干啥呀？我感冒了，这玩意儿能治感冒啊？你要不懂你就别瞎拿了。感冒是我发热，我得就浑身发烫，我得需要降温，降温你懂不？龙肉球你可真行啊！我给你点赞。我发烧你这么给我降温，你这是要把我送走啊？